Our graduation day is coming. Time to get the future started. I hope your dream will come true. 同学们，六年的小学生活转瞬即逝，我们就这样欢歌纵笑，就这样相识相聚，甚至都来不及好好的话别，马上就要各奔前程。希望我们每个同学都能张开自己爱的羽翼，去完成自己梦的心意。同学们，珍重，再见。